会开始。各位咱在场的贵宾，还有先生、女士，大家好！今仔日呢非常欢喜来到文化局，甲大家共同来参与这个一年一度的国姓爷诞辰祭祀典礼。伫咱的这个印象中呢，地心公主敢若是甲台南府城关系是较密切咯。但是事实上，伫咱高雄市内哦，关于这个郑氏王朝分派筑垦的地名吼，包括讲咱常常听到的有这个前锋、后硬、右枪、左营、前锋尾、营盘、草衙等等，有真侪这所在呢。啊，像高雄市吼有即个老地名，像即个三地厝、五地厝，这拢是吼地心宫的时代哦，源自荷兰人官店制度的文武官田所形成的这聚落。啊，这老聚落呢，伫高雄都市发展署顶头吼有真重要研究的价值。嘛，免较来开始出吼伫明郑时期，甲咱高雄打造文史的关联性。今仔日是地心宫诞辰届满391周年的纪念日，伫咱地势宗亲会热情的办理之下呢，嘛欢迎咱各位市民、贵宾朋友做伙来参加。即摆伫遮吼，咱要来介绍就是今仔日参加咱祭祀典礼的贵宾。头一位，咱来介绍是高雄市议长康裕成议长。还有咱高雄市议员郑新柱议员，再来是咱高雄市文化局的郭天贵副局长。再来咱介绍其他的贵宾，包括有陈其迈立委办公室立法委员代表郑梦如小姐。有世界郑氏宗亲总会副理事长郑家天先生，高雄市科学美育学会吴素莲女士，有高雄市的社会局专员江硕忠先生，高雄市百姓交流协会总干事林松坤总干事。还有基隆市郑姓宗亲会常务理事郑丰坚先生，三重郑姓宗亲会理事郑强先生，桃园市郑氏宗亲会副总干事赖玉华女士。还有高雄市客家乡音乐团的叶田红团长，另外就是咱的立委许志杰立委，可能是拿到位哈，来，再来介绍高雄市的天文学会苏明俊先生。高雄市萧氏宗亲会营运理事长萧甲乙先生，高雄市张廖简宗亲会张建阳先生，五福国中陈宗庆校长，还有管碧玲办公室主任，管碧玲立委的办公室主任。来，我们的许志杰立委现在进场了。好，我们来欢迎一下许立委。继续呢，要来进行就是咱今仔日的祭祀典礼。今嘛要来邀请主献官，就是咱的高雄市议长康裕成议长，还有高雄市郑姓宗亲会的郑鸿生理事长。还有议会贵宾来担任陪祭官，做伙来上台，向咱的地心公主来行礼。即马咱就来邀请咱的主祭官，佮有陪祭官做伙来上台，进行咱今仔日的祭祀典礼。是，还有许志杰立委，还有是，我们就一起上台哈。来进行我们今天祭祀的典礼。
今仔是一年一度电信工作诞生的周年纪念大会，伫遮嘛真欢喜，就是邀请到真侪贵宾呢，啊，阁有咱第四中青会吼，做伙来进行即个真庄严的仪式。另外，伫遮要阁来介绍一个贵宾，就是黄昭顺立委服务处的刘顺敏副主任。好，安尼即马吼，咱是毋是请即个主祭官吼来就位，啊嘛请陪祭官来就位，咱可能爱面向吼咱即个电信工作吼，就是即个舞台顶头的即个布幕，好，面向我们郑成功的像。即马请主祭官就位，陪祭官就位，献花。咱伫大家卡的议会贵宾是不是会使做伙吼来起立，好无？好，来，请主祭官献花。向成功组行3鞠躬礼，1鞠躬，再鞠躬，3鞠躬，礼成。好，即摆吼，咱请即个各位贵宾，是毋是咱的面向吼，即个大家卡吼，加贵宾吼，啊，咱要来进行大合照。咱这来合照吼，毋知这荧幕安尼翕落，咱翕袂落去，需要多排一点吗？还是我们一排可以？好，一排就可以了哈。好，咱真感谢吼，咱主祭官甲陪祭官，是不是会使请吼咱主祭官陪祭官会使回座？好，谢谢。即摆个刷来吼，咱今仔日个典礼呢嘛，邀请到民声乐家黄忠德先生，钢琴伴奏品川小子小姐，带领咱全体来宾来合唱郑成功颂、郑成功纪念歌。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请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民声乐家黄忠德先生，还有钢琴伴奏品川小子，来，我们请鼓掌。因为在郑成
小姐呢，遮尔啊精彩的表演哦，听起来是真正足感动。接下来咱的这首等等要来邀请的是咱的高雄市议长康裕成议长来致辞。谢谢今天主持。现场咱的正式中青会，咱的郑董事长和咱的荣誉理事长会当署长来到现场，看到咱张简廖中青会的张董事长、张理事长，咱百姓交流协会派代表来咱的魏开扁魏先生，萧氏中青会也有代表来所以各个中青会都有派代表来参加咱的纪念活动。当然，咱台湾各管区，不管是嘉南、桃园，各个县市都来到我们的这边，真感谢因对这里来，还有现场所有的我们的正式、咱的宗亲，大家早安，大家好。袂记咧讲到文化局甲社会局文化局甲社会局，尤其这也是咱高雄市政府指导的活动。参加郑成功391年的诞辰纪念活动，咱要用这个活动来孝念郑成功。咱也知影讲，伊是1642年出生，伊的生日是8月27，所以来纪念他的生日，咱今多时间也差不多。郑成功对咱来讲，上重要的是，对咱的印象，也是对台湾来讲上重要的，就是讲伊捌来台湾。在台湾的时间，只能一年统尔，一年过2-3个月尔。但是咱知影，短短的一年外，对咱台湾的影响也好，写真大的历史，阁真重要的历史。伫历史上，咱知影讲，伊想要来建国。地理的考量上来，咱想讲，伊来台湾当然是要反清复明，作为建国的基地，那么会当由这个事件来想讲，咱台湾伫世界的地理上占偌大的重要性。荷兰人来遮，为了做生意；郑成功来遮来台湾，为着要建国，袂啊！日本人嘛来遮作为南进的基地，国民党政府来台湾，为着要讲真好听，要反攻大陆，虽然拢一直无成功。这是甲咱讲台湾地理位置足重要，咱地理的位置足重要，伫世界的地理位置足重要。郑成功头拄仔我有讲着讲，除了咱会当去孝念伊，互咱想讲咱的地理位置偌重要以外，我嘛会当甲大家讲一寡较轻松的，就是讲伫台南咱想着真济。好食的物件其实拢和典故拢和郑成功有关系。沙瓦鱼的名安怎来？薏米，包括蚵仔煎，拢和郑成功来台湾有真大的关系。所以咱今日孝念郑成功，除了提醒咱去尊重、孝念一个对台湾不管是历史、地理上，拢互咱有真大启示的一个正式前辈以外。嘛爱甲咱家己讲，咱爱学习伊的精神。伫台湾，即使留的时间无济，咱会当做一件代志，为着咱的本土，为着台湾这个土地，做一点代志，拢值得咱后壁咱的子孙来孝念。用这个故事来甲大家互相勉励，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现场可能是第六康裕成都会来参加咱这个结束典礼。接下来，咱们来邀请的是高雄市第4中心的代表咱的郑鸿生理事长来为咱来致辞，来邀请郑鸿生理事长。咱今仔日郑成功诞辰391周年，纪念活动的这个典礼，咱感谢咱迄个高雄市的市议会议长康议长来康议长来甲咱
来现场担任咱的主席吼，真感谢吼。啊，还有这个土地法委员啦吼，来甲咱迄个吼，这个指导吼，咱这个主办单位吼，这个文化局的郭副局长吼，咱这个咱的迄个新竹乡市议员吼，还有这个各位长官吼，各位中青会这个理事长吼，甲这个代表吼，以及所有的这个贵宾乡亲吼，大家好。今仔日各位当欢迎来公平嘛吼，各界拢有这个人来参加吼，可见咱这个活动受到大家重视非常的感谢。咱今仔日咱纪念来感念着咱地仙公对咱台湾的贡献啦吼，因为咱地仙公甲咱台湾早期的这个历史实在足密切的啦吼，因为伊是一个兼具这个多重文化这个传奇的历史人物伊过身了后咱这个台湾人拢嘛尊称伊是迄个神明是迄个咱台湾各地拢有这个会有这个寺庙来甲伊迄落祭拜所以这个祭拜这个地仙公是咱台湾一个足重要的这个信仰甲这个文化活动一直所以这个咱台湾还佫有一寡嘛是为这个纪念公园啦也是这个宗祠这个佫有咱这个一寡公园嘛，佫有伊的迄个像啦佫各地方啦拄我讲的用咱这个仙公啦，这个演变甲国姓来号这个地方名也是这个学校这嘛逐位拢有而且伊这个屯垦制度所用的这个名称嘛是即嘛足侪这个咱地方的这个地名啦即马要提起就是咱高雄市是迄个近年来足欢迎的这个是做赢一个迄落万年桂啦万年祭这嘛是因为当时咱地仙公是这个做赢有设一个这个万年关所以这个万年就是用这个关的名咱来甲号的啦所以咱今仔日咱台湾称呼伊是迄个开台圣是因为当时咱台湾佫是一片的这个风凉爱赶走这个荷兰人了是台湾建立这个制度啦经营这个法治的政治用这个教育来开发建设台湾所以呢，伊这个政治上啦伊有设置这个官府推行这个法治甲教育所以当时伊政治是足严明的是安尼咱社会会当时的社会当这个安定，会当安居乐业伊的纪律嘛是足严明的跟随伊身边足侪年的这个亲信啦但是伊若犯着了这个抢劫、贪污罪啦你都拢会去互伊处死这实在这有哪足无简单的代志所以迄个当时咱这个历史上有这个门不雅逼啦这个多不是一咱地仙公嘛是实现了这种的迄个政治的这个理想啦所以当时咱这个社会唔敢偷，也唔敢抢唔敢贪污这嘛是一个政治修明这个足好的这个表现啦
啊，搁而且伊怎带来即个咱即个河洛文化，哦，提倡即个教育，哦，啊，咱即个孔庙吼，嘛是为伊迄落伊来建立的，啊，伊有安尼吼设立即个活动，所以吼，咱即个台湾才开始有即个文理即个历史的记载吼，啊，所以但是而且吼，伊即个经济上，伊嘛是爱互咱即个台湾吼，会当即个吼，即个繁荣进步，吼，啊，为着伊无爱去搅扰着即个百姓，吼，所以迄个吼。派兵吼进行即大规模的即个屯垦，吼，利用即个寓兵于农啦，吼，即个政策，互即个军粮会当自给自足，吼，啊，搁会教育即个原住民，吼，安怎来即个建筑，吼，发展即个手工业，吼，啊，而且吼，伊搁有迄个开展即个海上的贸易，吼，互咱台湾，吼。当时吼，成为一个即个世界贸易中心，吼，这是咱即个台湾吼，即个小小的岛啦，吼，这是足重要的代志，吼，啊，所以是即个外国人吼，即个眼中的即个咱即个郭姓爷，吼，伊当时嘛是即个海关的即个代表，吼。所以总共是有啦，吼，伊是怎用即个教育为本。吼，用即个清廉严明的即个法治制度，互咱台湾吼，为即个风岛吼来变做一个即个欣欣向荣的即个社会吼，就是安尼吼，伊奠定了咱台湾吼以后即建设发展足重要的即个基础吼。哦，虽然伊是迄个军事上的即个挫败啦吼，挫败哦，啊是台湾。哦，甲伊的子孙短短即个22冬的即个时间，但是伊说开创了咱台湾吼一个足新的即个时代哦，所以咱台湾吼人民吼嘛尊称伊做即个开台信农，就是安尼吼，所以今仔日即个咱即个台湾即个民间的即个信仰来讲吼。伊嘛是咱电信公嘛是足重要即个生命。啊，今仔日咱而遮感念即个电信公，咱不祈求伊会当继续即个庇护咱台湾，吼，啊，咱嘛是爱效法伊，吼，即个经营台湾的即个永续的精神呐，哦，今仔日咱除了使咱的台湾吼会当即个安定进步以外，哦，啊。近年来吼，咱即个台湾本土的即个意志的即个影响啊吼，咱今仔更加吼，搁来了解咱地成功是咱即个文化资产的价值，吼，为即段历史吼，咱会当来熟悉咱台湾即个文化的即个主体性，吼，啊，而且会当。来发展咱台湾的即个主体文化，吼，伫即个文化上，咱增加咱即个国际上，吼，对咱台湾的认同，吼，啊，而且，咱大家吼，会当做伙来即个努力，吼，互咱台湾愈来愈好，吼，啊，咱台湾，咱即个，咱大家吼，拢是即个足公认的即个台湾人，吼，啊。而且安尼最后，祝祝大家即个身体健康、阖家平安，哦，真感谢。感谢公司谢谢中青会郑鸿生理事长为大家吼来致辞，甲的即个关系，嘛会使讲来展望吼咱的即个未来。今仔日开台圣王电信公主诞辰391周年纪念大会，伫遮嘛一定祭祀典礼吼顺利圆满来完成即个纪念大会礼成，嘛感谢呢咱所有在多谢迄个电视中青会吼，因为今年是迄个郑成功吼诞辰吼391周年纪念吼，但是作为这个汉人的第一个政权、第一个家族吼，虽然数量不是最多，但是是最重要哈啊，比如说这个陈永华哈，他盖这个开台首庙哈，这个孔庙哈，
这确立了这个家族伦理、家族军队、家族政治、家族贸易哈，这个是非常重要。但是正是这个家族哈也是很复杂哈。我今天讲哈，那所以台湾史的研究哈，它从那个巴达维亚一直到纳拉萨基哈，它贸易的范围甚至还包括泰国哈，所以这要研究台湾史哈不简单啊，但是它能够击败那个当初17世纪最重要的政权荷兰哈，这个也是很困难的事情啊。这就是我今仔日咧讲的迄个重点哈，多谢。咱地教授，咱所有总长、总亲大家好吼。我是世界总会副理事长吼。这成功组大家讲是明朝唔对。伊来台湾是建立一个国家，新的国家叫做东宁王国。伊设都伫台南，叫做承天府。爱设立官，使用法治，使予台湾的这个政治真清明，老百姓安居乐业，夜不闭户，路不拾位。所以这个地成功伊来台湾是建国，唔是明朝。所以唔能甲伊误会，伊是台湾头一个建国者，伊会使讲是台湾的国父。台湾有今仔日拢是伊的功劳。老百姓为着纪念地成功，才甲尊称伊叫做开台圣王。所以有这句话，你就了解讲地成功对台湾的贡献。今仔简单甲大家报告安尼，多谢大家，谢谢。我感觉吼，咱办这个活动吼，这个吼，咱知是这个台南吼有这个，咱这中央有这个拜咱迄个地成功啦吼，各地方拢有这个，各有家己的这个活动啦吼，但是这个吼，到目前我是感觉吼，咱这个对地成功的这个熟悉吼，佫无介全面啦吼，有我就迄落吼，照这个活动吼，我看一寡这个文章啦吼，感觉咱这吼。地成功过去吼，对咱台湾的这个贡献，伊做一寡这个做法吼，应该吼足适合咱即马过来推行是咱这个台湾社会吼，尤其是咱对台湾这个吼，这个本土的这个认识啦吼，熟悉了吼，我讲的这个吼，咱较知影吼，咱这台湾吼，咱的定位是对吼，这希望讲这吼。安尼吼会当互咱台湾吼，因为这地成功吼是咱这个台湾的这个足重要的人啦，历史人物吼。咱以这个地成功吼为这个感觉咱足公营的啦吼。我讲拄仔讲的就是咱吼安尼来努力打拼吼，互咱台湾吼受到这个社会的这个认同啦吼。是这个文化上啦吼，咱拢是会当做一个公营的这个台湾人啦吼。好，感谢。地成功，咱即马咧讲拢是讲这个，我讲咱民间拢称呼是国姓公啦，国姓也足侪名称的。民间的信仰有即马咱台湾各地区有成就21类，县市拢有成就电视中心会。咱今年迄个国历11月22要伫宣传部电视中心会主办这个世界昆虫大会。请大家遮各地地方遮来参加，增加咱这个山中电视中心会公营，互世界中心会了解咱地成功的历史。感谢，谢谢。